2013年7月初3，台湾民政府台南市伊秘书长张玉现在正式开始。以下咱要先演奏有3个国歌。
各位大家午安，大家好。好。咱真欢喜吼，咱又一届的时间，每一届来到遮，咱拢会知讲，伫咱大台中这个地区，拢有真侪的人，吼，咱是牺牲着咱困中昼，也是讲下昼赶上班，咱拢有遮个代志。啊，我咱今啥要坐到遮，就是要知影讲，咱的台湾国际地位到底是啥物款？哦，今仔日你会当看到新闻内底有讲到一个代志，做中国有一个乌道的老大，讲要为迄边转来，佮用做真大场的迄个仪式，安尼，若像你甲欢迎，还是你甲逮捕，还是你甲掠转来，看起来，互咱感觉若像讲中华民国迎接一个贵宾来，哪像安尼？但是，伊是一个乌道的人，那用这个方式，而且伊佫不断新闻拍出来，甲咱讲一句啥？伊赞成两岸要安怎统一？敢若讲统一的问题，伊只要若发一声，大家拢会甲讲完。啊，毋过今仔日咱若无了解，咱会哪想讲哦，伊若佫发落去咱台湾？你甲对岸吼，台湾中华民国，咱遮个人啊，甲强贵啊吼，拢要来做伙，安尼是要安怎？当咱开始咧烦恼遮个时阵，咱若无过来做解说，你若无较引起互朋友过来大家了解，咱有两种现象。第一种现象就是，搁倒遐等，无要紧，搁等啊，都看咱哪有法度，啊，都无奈安尼尔。第二种就是。真欢喜，甲伊搁做伙。有个人嘛开始讲，啊，甲强义啊，即摆来表示讲，哦，咱甲即个中国安尼来念做伙真好啊。但咱若一步一步安尼行活去的时阵，咱就会发觉到实在安尼袂使。啊，我今仔日新闻看起来，伫礼拜日迄天，即个秘书长就讲着，伊讲这根本就是因的政策。的策略，伊要互你惊甲讲，哦，咱即马安尼讲起来，敢若无甲伊做伙袂使。其实，这个车牌，嘛有人一直咧问，嘛有讲迄个调查局来问讲，恁敢有咧卖车牌？讲有，啊若有，伊嘛无搁问继续问落去，伊真动，啊就好，你安尼无法啊就好。这若一般来讲，这是造成社会问题，调查局应该来处理落，是安怎伊若无处理？因为伊无爱互咱这个新闻一直扩大。哦，所以今仔日咱过来做伙，咱拢是一届就是一个学习。咱会当伫遮了解到咱台湾国际地位是要安怎去形成，咱应该爱去了解物件到底是啥物。哦，今仔日真欢喜吼，咱的中央有一位阿芝麻先生吼，伊来甲咱今来做专题吼，就是要互咱了解讲，咱台湾伊是一个日本人。啊，伊要甲咱介绍讲台湾甲日本这两个关系，敢讲要拆就来甲拆开，
无法度。啊，实际上，咱也听到一句话啦吼，听讲，即个人看起来若着你的老爸，啊，实际上毋是，啊，但是你还阁叫伊老爸，敢有人安尼会形容？无人安尼，是就是，毋是就毋是。吼，所以无迄种到底安尼也好，安尼也好，无一种。今仔日，咱要来听讲，咱的日本甲台湾的关系，国际地是啥物款？好，咱来欢迎咱的阿芝麻。大家好。好。我讲台语好无？好。应该。在中央有上过我的日文课，会使举手无？有，谢谢。我先谢谢组长，因为这内底我甲谢在组长甲阿姨甲直播甲讲究大哥村的，我无出席。我今天是第一届来台中演讲吼，我是为旧年的12月初5转来台湾的。我自做细汉做囡仔的时代，我就去日本啦。甲旧年的12月初5转来了后，我一个朋友叫我转来。转来原因，伊在日本的时阵，敲电话，我逐个日本时阵敲电话讲一个代志，讲大几年啊。我讲我住要30年啊。伊讲你好转来啊。我讲转来创啥？伊讲有一个组织，有一个政府要成功啊。我讲什么政府？什么组织？伊讲你免管，你甲恁阿姊会使转来。因为阮妈妈。自我出生了，我阿毋捌伫袂晓行路的时阵，阮爸爸甲阮妈妈就离婚了。我伫咧做细汉，我无记忆中的时阵，我就爱来去日本。所以变做讲，我对台湾这个土地完全拢无了解。但是虽然讲我今仔日卖去，我会晓讲国语，我会晓讲台语，但是无代表讲我会读来日本。台湾、中国的地形，就但是我没有。所以当我12月初5转来了后，我第一个动作就是，我听我迄个朋友甲我讲，我会去了解一个台湾民政府这个我所以为的组织。但是当我开电脑去查的时阵，我感觉发觉到。这是诈骗，因为我所开开的电脑内底写拢是日文，所以恁爱用一个日本人的角度来看我，恁爱用一个外国人的角度看外国人的角度来听我即摆讲的话。但是我今仔日是安怎过会徛在遮半年啊？过会徛在遮，我咧中府2个工课，一个工课就是翻译，搁一个工课就是。我找足侪资料，要日本普通的人，要日本我的朋友，我这个议会的众议员、参议员了解台湾民政府到底是啥物物件。但是当我来到这片土地超过5天以上，我才了解。我今日我才知影，我捌听过足侪组长。嘛，我听过秘书长，嘛，我听过足侪人，比较有知识，比较有文化，比较了解这个国家的人，甲我讲过一句话：台湾人活在政治上的炼狱。但是我到即摆也无法度亲身去体会，讲啥物叫做活在政治上的炼狱。对不起，我没有办法去了解，也没有办法去体会。为啥物呢？因为我会用我的角度去看这片土地顶头的人。因为我会晓用我的徛伫一个日本人的角度，一个日本人的立场去看台湾这个土地顶头的任何一个人所做的任何一切，所讲的任何一句话。虽然讲我无法度逐工看电视，我无了解讲台湾
这30年来我无伫台湾，即块土地到底发生什么代志？啊，搁有日本战败了后，到底台湾发生什么代志？我完全拢无法度去了解，无法度去体会。但是这半年，互我了解到，台湾人袂使讲活在政治的炼狱里面，袂使来讲，因为我这半年查出来足侪资料的，足侪诏书，足侪资料，足侪包括台湾人的大日本帝国护照，因为伫咧这个场所，我无法度马上有大家看，我只好用我的嘴讲互大家听。但是我会去想，为什么天皇日本去互射2个原子弹了后，中华民国来接管了后，中华民国无走，台湾人为什么要点点？为什么要点点？我感觉讲点点的原因就是2吧。因杀死恁台湾所有的人，杀死咱台湾所有的有志士，受过日本这块土。顶头人在等，在等。所以我也感觉讲，你们不是活在政治上的炼狱，还是政治下的炼狱，我不知。当然，有很多人会用无知，也很多人会用可悲，任何的角度去想，即摆境地。但是我阿芝嘛相信一句话，就敢若亲像我拄仔讲，我当初进来台湾民政府的时候，我会用诈欺这2个字，但是即摆变过来是，台人讲我是笑的，讲我当破译。唯一的就是说，我找了很多在昭和20年之前的资料。昭和20年之前，就是日本帝国列管，这块土地就是日本。但日本帝国的天皇甲大清国的皇帝所签下的诏约，有也电话我的电脑内底，但是我无法度提出来看，无法度直播。若要看，看暗时7点去听。伊伫迄阵断入的，就是讲，即块国土割掉啊。但是有人甲我讲吼，国土无咧割，国土无咧割。好，你今日甲我讲国土无咧割。我搁找到一张诏书，叫做《台湾永代界立法》。啥物叫做台湾永代界立法？袂使割，天皇卖惊，因为一个国家的语言代表一个国家，一个国家的语言代表一个人，迄是完全无共的嘛。所以，好，天皇就最后想一点，台湾永代界立法，我嘛搁摕到这张诏书，所以这块土地完全拢是日本的，只是讲。活伫即块土地顶头，所有的人拢袂记啊，拢袂记。所以我会去想，但是真歹势，为昭和20年以后，我找不到，也有几个空档，我找不到中华民国4个字。
而且在昭和20年之前，我嘛找无中华民国4个字啊，我嘛找无，我所找到就是支那国，台湾岛人。所以恁爱去想，台湾岛人甲支那国，恁敢知啥物是支那？中国。吼、啊，你敢知阮日本人甲即马吼，做爱食小米面，火腿支那面。日本有种西拿手把，西拿手把普通一碗吼，啊差不多750块一粒面。因为我做总铺的，迄粒面差不多240公克，240 g。顶头半尔顿，头5、6条支那笋，西拿大面拢讲，中国的笋，啊2块海苔，会7啊5。是安怎中国人会叫讲支那？是安怎台湾、日本人会讲中国是支那？是安怎日本人会讲？我若去坐警察局，你是中国人还是朝鲜人？还是台湾人，因为我是总统，我也是坐警车，一年甲同学、甲朋友去坐警车。啊，若中国人就会讲国语，啊，就会问你到底是何人啊？我讲真歹势，可能中国人，我是台湾人，他的心就会放心，因为人的长相是一样的嘛，对不？你敢袂使甲我讲，你边阿证明甲我讲，你是中国人，你是台湾人。用脸相看得出来吗？都敢若讲，有一寡人讲秘书长伊某是间谍啊，是共产党的，要安怎证明？我就有一个甲我讲一句话，中国人是用脸看得出来的，看不出来啊。所以我也刚刚讲，不是活在政治上，政治下的炼狱，只是活在不知道。不晓得。较早我入来中央的时阵，我有一个先輩，甲讲一句话：啊，芝麻要出做门口吼，你要开车好，徛倒来也好，你会记哦。台湾人无甲信号灯啊，当作是信号灯，伊是甲信号灯当作来参考的。你也会记这句话，为什么？但是我搁听到有个人甲我讲这句话。因为台湾人一直把信号灯当作来参考的，当甲讲真正绿灯的时，你说唔知要安怎样？伊忘记啊。这代表什么？袂使讲无知，这是一个文化，这是一个台湾的文化。就敢若我的朋友甲我来台湾的时阵，伊会问我讲，遮热啊，遮寒。是安怎有一个妹妹穿啊遮少，你内底买一个平等嘛，对吧？这文化是哪里来？啊，现在规片将文化规暗拖出来，这代表这个国家的文化。虽然讲在下大家听可能有一寡无欢喜，但是日本人的看法，日本人的讲法，迄是正确的，因为他不了解。伊不知影，他不知道说你吃的那个东西对你有什么好，对你有什么坏，他只能用疑问的心态去问。所以你的日本，大家会去分，你是台湾人，你是中国人，你是朝鲜人。他中国还有分上海。
啊，一个尔，无这歹。但是即马另外一个嘛讲是政府咧，啊无这歹啊。我讲这对我来讲吼，一个日本人的头壳内底不合逻辑啊。那要照我讲的就是讲，球蛋食哪会？卖讲真相。一个国家哪有可能两个政府？啊，一个国家两个总统。但是恁这个政府是假的哦。恁爱记，恁的顶头是美国，恁原本是日本天皇，恁爱记这条，恁永远爱记。很可惜，我今仔日无法度把物件拖出来，因为我吼不是学者，我嘛毋是教授，我嘛毋是护士，我毋是。我甚至讲我家己文凭那是骗来，因为我拢在做新闻，迄是教授等我，所以我根本咯，我讲话。哪些个人劣势？所以，我一想拢是大物件讲，但是今仔我都答，我就用嘴讲。所以我会去想，我要安怎讲？我做昨暝开始想哦，7年我是安怎讲？我今仔讲叫有偏见啦，无知哦，有人不要对房啊，一定有咧。所以我会去想，我会去想讲，尤其是台中这块土地，这个冻在遮嘛，另外一个情况是这样，对无？我会去想，我这阵来吼，我敢会使担正组长的立出来，我不能对他，而且我是代表秘书长的日文秘书，国较袂使，所以我即摆真正抓会等，我讲一句，对我定动点啊。这是一定，但是我会去想，我会去了解讲，没关系，我会去想，我会去了解讲，我怎么样去把这些证明找出来，让这一块土地上的台湾任何一个人知道、了解说，你们以前是日本人，你们的来源是从哪里来的？你们相信，但是有很多人啊。不是说你们可以代表所有的台湾人，是不是？如果说你们所做的任何一个人可以代表这块土地上面所有的人的话，秘书长63，伊无说大家坐高铁安尼台中、高雄安尼走来走去，要甲你伫安怎？你有去想过伊63呢？我定来听，我定来看 FBI 的竟然甲弹伊飞碟、弹伊破飞弹呐，那什么意思？这老伙仔63呢？你错，这不是政治。你们这样不叫政治啊！你们这样哪叫政治？政治有咧斗争呢？政治有咧一个身份破2面，你一面我一面，我借你征身份证，你才1000，我才甲你办3000，对无？无，办300。啊，我倒咧听人讲，副厂长一个40万个卖啦，啊，众议员30万，参议员10万，这是啥？哦。啊，恁听着无？啊，哪有人安尼？啊，后来讲这啦，这本钱吼，莫讲17块啦，你去找较大间的吼，反正7块就有啊。啊，对方这边500，啊，你甲讲伊诈欺，骗人，啊，这几偌济？这支究竟你敢要来？这支啥物牌？这个什么牌你知道？来哦，万宝龙，你妈熟？万宝龙倒一个，你知无？意大利，啊？我唔知啦，但是这个倒一个做的？台湾吼，这个若讲20块，咱伊讲17块啦吼，迄个盒啥物我袂记啊，叫啥我无识啦，但是伊讲20块嘛，啊这个，在台湾这意大利啦，原装的哦，但是塑胶。做开，你无啊7000？嘿，对，啊无讲迄个4000和叉叉，啊毋惊过，啊莫惊过，安尼才对啊。啊，咱好莫讲啥？700分，你买你都7的啊？这70块，好
85，台湾你卖85，啊，即个讲一个鸭仔几支粉啊尔，是安怎卖到85块啦？啊，你讲无对，唔爱掠去抬啊！话袂使安尼讲嘛，是毋是？我感觉讲，一个人你活一即个世间，你若要讲一句话，你爱负责任的，并毋是讲你卖贵来塞好袂乱讲的。即个马具是一个算讲一个国家政府内底的一个马具，迄毋是讲敢若像恁讲的名牌呢，这不是牌。政府是一个政府呢，迄毋是政党，迄真正毋是政党的。你若讲一个政党，古早你去挂，古早你去卖，啊，你敢知讲靖国神社卖一个天虹18蕊19凹的迄个皇族的徽章，一粒卖偌济，5万4万2票啦，啊要安怎？啊，毋大家人讲伊诈欺，天皇要诈欺啊！啊，大家拢爱诈欺呢。啊，姐姐，我问你，一碗卤饭粉钱偌济？8块啦，啊，你兄弟遐有50块，你兄弟，嘿，遐50块，对不？所以我刚刚说，一个人的理论上没有逻辑观，没有用大脑去思想，就说这个人错的话，那这社会上怎么？这社会怎么运作？就是讲你这个土地顶头所有的人拢无你日本籍啊，你的想法那是共款的嘛，敢无样？所以我也刚刚讲，政治没有在选边站，也没有说哦他怎么样就怎么样，你们看到怎么样，你们听到怎么样，那就跟着去，那就怎么样。哇，这很奇怪，逻辑观都不一样嘛，都无共嘛，对不？啊，较早有人甲我讲，伊讲阿珍啊，你要记住哦，你一定要记住哦，台湾人哦，看这个信号灯，像我拄仔讲的。是开玩笑，你想知影？我发一届吼，